清晨，白骨顶鸡在忙着梳妆打扮。他非常仔细，里里外外都捯饬一遍。父母的言传身教就是最好的教育，他身后的小不点儿也学得有模有样。六月的花湖云淡风轻，新的一天开始了。眼下正值鸟类繁殖期，到处都是各种水鸟带孩子的忙碌身影。这里沼泽密布，湖面宽阔，水生植物繁茂，也给动物们提供了充足的食物。白骨顶鸡是天生的游泳高手，雏鸟出壳就能下水，它们一天的大部分时间都游弋在水中。白骨顶鸡主要吃水生植物的嫩叶和幼芽，雏鸟还不能独自取食，全靠妈妈一次次的潜水寻食后喂给它们。湖岸的湿地上，一对灰雁也带着宝宝们出来觅食，小宝宝们只顾埋头啄食，灰雁爸爸妈妈始终抬着头机警地观察着四周，生怕宝宝走失或被天敌伤害。七月到来，花湖也变得色彩斑斓。白骨顶鸡的孩子已经学会了自己取食，妈妈的负担也减轻了不少。灰雁夫妇的孩子明显长大了，灰雁爸爸和妈妈依旧小心翼翼，他们一前一后把孩子们护在中间。作为迁徙的鸟，灰雁夫妇要保证自己的孩子在这个水草丰沛的季节迅速长大，以便在冬天来临的时候一起飞往南方越冬。随时处于警戒状态，和自己的孩子寸步不离，几乎是所有灰雁夫妇的标志性行为。这个独生子女家庭更是如此。一进到水里，明显感觉到夫妻俩放松了许多。一家三口游到了白骨顶鸡的地盘，灰雁夫妇带着孩子知趣地离开了这里，众多鸟类同享这一片繁衍生息的共同家园，他们早已懂得相处之道。无论是白骨顶鸡的言传身教，还是灰雁夫妇的小心呵护，幼雏们都在爸爸妈妈的精心照顾下健康成长。傍晚的花湖水天一色，浮光万顷。一天即将过去，湖面也安静了许多。整个夏季，在花湖这个天然的亲子乐园，每天都会上演各种育儿的故事，年年如此，生生不息。